陛下马上就要成功了。幼稚，我们的结界只是看似有限，实则是无限呐！在生与死的界限中，我们仍能抓住彼此，又怎会被你们的结界隔开？我能感受到他们在兴奋地欢迎我。老臣，快！他想通过登山洞成神！我会将天谴和这个世界一起毁灭。啊！怎么回事？太阳怎么被遮住了？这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天怎么突然变黑了？发生了什么？我看就差你多了。白昼消失，星河倒悬，圣魔大陆从未出现过此等异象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是大陆的自然规则运转被打破了。你看，那又是什么？云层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那股力量，不会是……魔之神术。怎么回事？突然来了这么多魔神柱！所有魔神柱竟然再度同时出现！圣魔神皇的威压竟已变得如此之强，就像是终于冲破了某种束缚，即将到达一个无法触及的层次，简直就是神明！这怎么可能？难道魔神皇真的已经成神了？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将再也无人能阻止他，整个联盟，整个大陆就真的完了。是陛下，他成功了。什么？那还没杀了这群小杂碎呢！不能坏陛下正事。走吧，反正过不了几天，他们也都要死了。副团长，还好吗？他们这么轻易就离开，肯定是浩辰那边出事了。我们要赶紧去确认浩辰的情况。看来你透支生命使用的大预言术，已经帮助陛下找到了他想要的东西。只要陛下能如愿开启他想要的世界，彻底诛杀奥斯汀格里芬，我们也能回到故乡。故乡吗？我们已经在这片大陆存在了6000多年。不一样的，那颗遥远的星星，才是真正的家。陛下离开前，将魔族一应事务交给了太子殿下。他现在情况如何了？我们都低估这位太子殿下了，他比我们所有人都要狠。人类3大称号级猎魔团之一，人均9阶3级以上，共杀过16位魔神，其中4位是20柱以上。32年前，曾重创过第4柱死灵魔神萨利基纳。但你们还是输给了我。你们的力量
下获得了逆天魔龙柱的认可，实力大增。还不够，我父皇是有史以来最为强大的魔神皇，却也是最为仁慈的魔神皇。从一开始的圈养人类，到发现他们竟然敢藏匿奥斯汀格里芬，他也只是想通过击杀龙浩辰这个血气者来解决问题，但他却并没有成功。于是他只能去踏上那条从未有人踏足的登神路。但成神意味着什么？他想要的新世界，又将有什么代价来换取？我无比崇拜与尊敬我的父皇，所以我必须去帮他走另一条路。看来这次异象是魔神皇的一次宣告，梦幻天堂里一定发生了什么。浩辰，早点回来。我绝对不会让你毁灭大陆。浩辰，团长，浩辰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，彩儿。没事就好。团长，我们不要了。还好，没生命危险。团长，魔神皇呢？魔神皇已经进入了登神路。什么？登神路是啥？圣魔大陆曾经有神明庇佑，在那时，灵力达到100万的强者，如果想要成为神明，就必须通过神明的考验，这就是登神路，也是创世神规定的成为神明的唯一途径。直到6000年前，72根魔神珠冲破位面，降临圣魔大陆，登神路被摧毁，庇佑大陆的神明也相继消失。没人知道这一切是为什么。此后，圣魔大陆便不再有神，除了我一枚神钩外，只剩下神残留的力量与投影。而魔神皇不知为何，竟能以我为媒介，进入登神路。一旦他成功走完登神路，他就是这个世界唯一的神，唯一的法则。即使任何抵抗都毫无意义。我们绝不能眼睁睁看着魔神皇成神，毁灭人类和大陆。也不是毫无转机，登神路危险重重，魔神皇是否能活着出来，何时出来，都是未知数。我们还有时间。可我们不能把希望寄托在这种毫无意义的概率上，更何况还有魔族在虎视眈眈。我们必须做好万全的准备。趁魔神皇不在，我们要整合全人类所有的力量，消灭所有魔族，掌握未来战争的主动权。光你们还不够，我和大龙会带领梦幻天堂全力支援你们。那怎么行？你走了，梦幻天堂怎么办？我现在已经不是神格了。开启登神路时，魔神皇已经夺走了我作为神格的所有力量，而且大陆的规则都因魔神皇打开登神路而改变，梦幻天堂的存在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小雷，梦幻天堂绝非毫无意义，它见证了这片大陆的历史，它清楚地知道，这片大陆是我们的家，绝不允许侵略者肆意践踏。我想，这也是自然女神让我们等待的意义。梦幻天堂与大陆势必共存亡。
事不宜迟，我们立刻回联盟。可是浩辰，即使梦幻天堂加入，我们和魔族的战力对比依然过于悬殊。所以，我们要回一趟圣城，去见一个人。杨爷爷，浩辰，来我这里。我知道你来找我所为何事，来，认真感受一下。告诉我，你看到了什么？一股力量，一股极其强大而恐怖的力量，似乎能吞噬一切。杨爷爷，那就是那股力量吗？那到底是什么？你既然已获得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，想必你也已经见过它了吧？是萧火萧前辈。萧火是我们骑士殿第一位殿主，也是第一个亲眼见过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的人。但接下来你要知道的，便是只有历代盟主才能相传的秘密。那是6000多年前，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降世之时，还打开了一扇门。根据萧殿主的记载，在神印王座的感召下，他得知了那门后还有另一片神秘的境地，被称之为无限星域。那无限星域中蕴藏着关乎整个圣魔大陆存亡的规则之力，若能获取，相当于拥有了整座大陆的掌控权。整座大陆的主人，但能被允许进入星域的人，只能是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的主人，而其他任何生物擅自闯入，则会被规则之力惩戒，剥去肉身，只剩魂体，再无归来的可能。是因为那规则之力非凡人所能得吗？这就非我们所知了。我明白了，杨爷爷，既然我是唯一可以进入的人，就由我去星域，将那股最强的力量带回来。不仅是那股力量，你还需要去唤醒那些永恒英雄们。永恒英雄，龙浩辰，人类的闪耀，正是因为我们拥有超越万物的勇气和决心。过去数千年，即便没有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，人类英雄们仍旧选择主动舍弃肉身，化为永恒英雄进入星域，为人类探寻真相与答案，即便再也无法归来。萧火前辈，恕有萧前辈，还有叶无伤前辈，原来你失踪后是进入了这里。坚信终有一天，会有人可以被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选中，会有人去那片星域为人类带回真正的和平与胜利，而他们将为那个人，也就是你，龙浩辰，他们将为你扫除迷障，化作星光，指引方向。英雄们，我一定会带你们。
回家。数年不见，你竟然已是联盟盟主，果然英雄出少年啊！还要感谢此前前辈的照顾。就是此处了，将你的盟主令拿出来吧。说的，去往星域的大门。那门内对普通人而言，便是天人永隔的分界。为避免万一或伤及他人，需9阶强者才能解除最后的屏障。花开。只能一个人去吗？浩辰，我们对那片星域一无所知，你一人进去。是啊，团长，毕竟这一切都只是传说记载。别担心，我能感受到王座的力量，与那片星域有某种呼应。即便如此，可他说的没错，你此行无人知晓会发生何事，也无人能帮你。你确定仍要前行？前辈们牺牲身躯，也要投身其中探寻究竟。如今我也是唯一能全身而退的人，又怎能辜负他们？彩儿，照顾好大家，等我回来。你自己一个人也要多加小心。浩辰，有任何问题记得先回来，我们再一起想办法。我会一直在这里等你。放心。彩儿，我不会再丢下你一个人了。有你们，还有整个联盟都在等我，我就一定会回来，一定会将人类的取胜之光带回来。现实秩序的空间。孩子，是谁？这里还不是星域，而是供后来者做好准备的永恒通道。你即将前往的星域，是宇宙中最混乱和危险的地方。
这是星域中的怪物，堕落半神。他们使用星域中的规则之力进行战斗，每一个都有着不弱于9阶5级的实力。别急，永恒通道中发生的一切，皆为星域的投影。投影。多年以来，我们就是在星域中与这些堕落半神战斗，争夺规则之力，无休无止。堕落半神，无休无止。前辈，跟我来。这周围的每一座星碑，都代表着一位抛却肉身，进入星域的永恒英雄。至今为止，一共63位。这就是你的星碑。把手放上去。这股力量。倘若你死了，星火就会熄灭。63位永恒英雄，如今只剩4位了吗？你们都是联盟的英雄，人类的英雄。你已知晓了一切，如果你仍有这个觉悟，踏入危险万分的星域，为人类带回规则之力，就推开这扇门。这扇门就是真正通往星域的大门吗？2个位面的纠缠，似乎让这扇门重达万斤。但我定要像众多前辈那般，为人类带回胜利之光，哪怕付出一切代价。不用慌，你不是一个人。前辈，你们到底在哪里？我又该怎么找到你们？我们也不知道啊，星域太大了。不过，我们可是等了你数千年呢。进入星域后，也无法传声给你，但你会找到我们的，对吧？一定，无论多难，无论多远，我都会找到你们。那我们就先在骑士圣山等团长吧。好主意，没有团长的消息，我去哪儿都不安心。请问前辈，这圣山可有适合修炼之地？你们看，那是什么？大白天的，怎么会突然闪烁星光？不对，骑士圣山一直被保护隐蔽，怎会突然有此异象？这是韩宇！我无法挣脱。这是魔神，星魔神的气息。韩宇！瓦沙克，你可真是我族之光。有你的奉献，拿下人类为陛下献礼，指日可待。当魔神皇踏入灯神路那刻起，阿宝明白，属于他的时刻已然到来。他利用魔族继承人，
魔神皇离开后，魔族统领人的身份，要求新魔神为他开启一个名为星域死斗场的游戏。即便这会折损新魔神的寿命，甚至更大的代价，但人类的确迎来了前所未有的毁灭性危机。这是哪儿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这是魔族领地吗？欢迎来到我的星域死斗场。小雨，这到底是什么？这是有什么战士？怎么回事？韩宇怎么会突然被召唤去那里？而且，我们也感应不到他了。可恶，居然出不出去！这个星域死斗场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没人知晓星域死斗场的来由，它就像是阿宝的杀戮乐园，一旦被选中，就无法逃脱。数千年了，我们伟大的魔族一直圈养着这些渺小的人类，只因他们是我们的口粮，才让他们苟延残喘地活着。但如今，看看他们都干了什么好事！5年前，他们竟然掌握了奥斯汀格里芬毁灭的力量，击碎了我们第一根魔神柱。自那以后，他们更加肆无忌惮，连续斩杀了我们数10位魔神，2根魔神柱。这简直是我们伟大魔族降临圣魔大陆以来最屈辱的时代。而现在，我们伟大的陛下已经走上了登神之路。待他成神归来，整片大陆的规则将会被重新改写。那么现在，我们难道不该将我们受过的屈辱找回来？感谢星魔神瓦沙克，他不惜一切代价，利用星辰之力，为我们打造了这个与世隔绝的星域死斗场。接下来，在陛下归来之前，我们可以利用星域死斗场，随机将可恶的人类召唤至此，与我们魔族的伟大魔神战斗。被召唤进星域死斗场内的双方，只有一方死去，另一方才能够离开，这很公平，对吗，人类？接下来，就让我们来欣赏这一场场无尽的厮杀吧！让我们用人类的头颅，为陛下的归来献礼！韩宇，星域死斗场，他们竟然能做到这种地步！如果不尽快阻止，人类将会遇到巨大的、完全不可控的危机。不过，如果真如他所说，这里与世隔绝，为什么？那我为什么能感应到团长？我为什么会突然能在这个星域中感应到韩宇的气息？他也进来了吗？这不可能！原本来这片星域是为了找回永恒英雄前辈们，但自从踏入这里后，方位、时间仿佛都失去了坐标。我不仅没有找到任何他们留下的踪迹，甚至连最初的位置也再无法找回。但现在，我竟然能感应到韩宇。虽无法确认他的方位和距离，但他一定就在这个星域中的某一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斗罗半神。
他目前的战力大概相当于人类8级，好像是受了重伤。但为何我的进攻仿佛对他毫无效果？那些伤痕是怎么造成的？等等，能制造那种剑伤的是叶无伤前辈。看来是叶无伤前辈曾来过这里，也许他就在附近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利用叶无伤前辈留下的那道剑伤，将他击毙。3剑，万物复苏。这就是杨爷爷说的规则之力。那无限星域中，蕴藏着关乎整个圣魔大陆存亡的规则之力。若能获取，相当于拥有了整座大陆的掌控权。我能感受到，在这片星域内，规则之力似乎可以做到任何事，甚至是带我找到叶无伤前辈。但现在韩宇情况未知，我必须先确认他的安危。带我找到韩宇。灵魂投影，看来是那份规则之力过于微弱，只能将我的灵魂投影传送到韩宇附近。韩宇，接下来就让我们迎接魔族的第1位战士。如果真如阿毛所说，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必须保持冷静，影响这战斗，为人类带回更多消息。华丽莎的罪魁祸首，真是有缘呐！确实很有缘呐！韩宇竟然对上了杀害自己双亲的仇人，怎么会这么巧？魔族一定是故意的。我的安排怎么样？宿命对决，看来这第1场死斗一定会很精彩呢。从你身上，我还闻到了一股熟悉的味道，不会是你妈妈的吧？没人能逃过我的星域死斗场。龙皓晨，我会将你在意的所有人类都拉进来，让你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死在你面前。死斗竞赛正式开始，让我们用人类的头颅为陛下的归来献礼。2个位面的纠缠，似乎让这扇门重达万斤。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必须保持冷静，影响这战斗，为人类带回更多消息。一定要像众多前辈那般，为人类带回胜利之光。这就是杨爷爷说的规则之力。
死斗竞赛正式开始！太弱了，这种不痛不痒的攻击，你们是怎么杀了我的华丽莎的？既然如此，我要让你见识一下身为父亲的复仇怒火！第6柱凶魔神华丽符，也被称为战争魔神，擅长在重力加持下打出极为爆炸的攻击，破坏力极大。20年前，凶魔神带兵围困玉龙关，小雨的爸妈率关内36万将士，鏖战3天3夜，死战不悔。等援兵赶到时，关内将士仅余不到100人。玉龙关万年不化的冰雪被尽数染红，那也是6000年来玉龙关损失最为惨重的一次战役。从此，凶魔神也被列为对6大关隘来说危险程度仅次于魔神皇的魔神。现在的小雨是赢不了凶魔神的。那你也来见识一下身为人子的复仇怒火吧！不以天使之心驾驭恶魔之躯，恐惧哀悯降临彼身，神印王座。恐惧与悲伤之神印王座。花开，暗意绝才。这下还算有点意思。这一拳的全力是150吨。韩语的恐惧与悲伤之神印王座在攻击时会附带恐惧震颤，使对手战意退去，一切能力的效果都将减半。在神印王座的加持下，韩语原本的灵力也被提升到了60万，和熊魔神持平。有希望！这一天，足足等了20年。熊魔神华丽符，今天我就要为他们报仇！报仇，真是好大的口气！那是他的魔神柱。也太小看前10柱魔神了，小子！攻击对他没有效果了。这一拳的全力200吨！熊魔神竟与他的魔神柱融为了一体，他现在就相当于一个活生生的、有着60万灵力、破坏力还极强的魔神柱，无法摧毁，也无法受到任何伤害。这就是他被称作战争魔神的真正原因。想知道你爸妈是怎么死的吗？20年前，他们就是这样被我一拳打死的。不行的，我们不是他的对手，我们都会死的。必须坚持到援兵过来。玉龙关绝不能破。援兵，在援兵到来前，你们就会被我统统杀死。这一拳的全力是250吨。光之重力，光之重力！
一王做护体，韩愈可能撑不过熊魔神3拳。这一拳的全力是400吨。金言，不要！结束了。恐惧与悲伤之神印王座，是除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外最为特殊的一个王座。在极致的光明之中，封禁着流传自上古的恶魔之力。纯粹的光明无法唤醒这份力量，纯粹的黑暗也会被光明所排斥。想要驱使那份不属于人类的强大力量，只能燃烧最为纯粹的光明之力，也就是先天内灵力。而先天内灵力无法恢复，一旦完全消耗光，就会变成一个再也无法使用灵力的普通人。我内心无法消除的悲伤与愤怒，疯狂与仇恨，我内心的所有黑暗，都是来自于你。我能走到这里，都是因为你。什么力量？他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强？该死！就凭你也想赢我前10柱？我能少了一个吗？也能杀了你！来呀！龟缩在魔神柱后的懦夫，我会连同你的龟壳，将你一寸寸碾碎！强弩之末，我看你还能撑多久？足够送你下地狱了！我竟然从他身上嗅到了死亡的味道，这怎么可能？开什么玩笑！我怎么会输给他？这是玉龙关。妈，不要过去！还好我有收集我杀过的所有人类临死前的片段，慢慢欣赏的好习惯。你应该感谢我，让你临死前还能再见到你爸妈。怎么样？他们的惨叫声是不是非常的好听啊？还没有结束呢！你竟然还没死！我发过誓，即便付出生命，付出一切，也要杀了你！就凭你现在半死不活的样子，开什么玩笑！20年来，我无数次想回到那一天，阻止他们踏入玉龙关，但我知道，他们仍会前往，哪怕明知一去不回，哪怕流尽最后一滴血。汉宇，只为征战之期，止戈之日。华丽
服，今天你必死无疑！第6柱熊魔神华丽符，乃魔族坚壁，千年以来，未曾有人能伤及它分毫。韩宇，对局结束，人类死亡，魔族胜。我们的神鹰骑士输了。用我的生命为代价，为你种下恐惧之种，你将血肉湮灭，魂飞魄散。这一剑来自20年前玉龙关的36万将士。什么？可恶！熊魔神死了！魔族的千年坚壁被破了！是我们赢了！是我们赢了！啊！爸爸妈妈，你们回来陪我过生日了！啊！哇！这就是小雨说的惊喜吗？看来我们小雨以后会是一个大雕刻家呢。对不起，爸妈，我没有成为你们期待中的样子。我的手握住了剑盾，长了很厚的茧子，再也拿不起雕刻刀了。训练很辛苦吧？你的爷爷并不是一个善于表达的人，你也一定受了很多委屈吧？在爸妈离开后，小雨还是成为了一个正直善良的人，没有被仇恨吞噬。爸妈很为你骄傲。小雨还记得爸爸说过的吗？每块石料都会有2次生命，第一次是被自然锤炼，第2次是被精心雕刻。你的第1次生命被父母的仇恨所累，但如今这份枷锁已被你斩断。而你的第2次生命遇到了很好的伙伴，在你放弃自己的生命之时，他们从未放弃。爸妈真的很为你感到高兴。你的名字是雨，随风飞舞，无拘无束。爸妈原本就只希望你自由。好孩子，你的第2次生命
该像鸟儿一样的飞。成功了！还好团长及时想到，灵魂锁链内还有一丝韩语的神魂。差一点点，韩语就真的救不回来了。也不知道浩辰那边怎么样了。阿宝，不要再做徒劳的挣扎了，龙浩辰，这才是第一场。看到这些星星了吗？这200颗命星，每一颗都代表着一个人的命数。7天之内，将有100个人类和100位魔族在这里完成100场死斗。这将是一场杀戮的狂欢。我不会让你得逞。用我的生命为代价，为你种下恐惧之种，你将血肉湮灭，魂飞魄散。这一剑来自20年前玉龙关的36万将士。你的名字是雨，随风飞舞，无拘无束。你的第2次生命，该像鸟儿一样的飞。遇到了很好的伙伴，爸妈真的很为你感到高兴。7天之内，将有100个人类和100位魔族在这里完成100场死斗。这将是一场杀戮的狂欢。为了陛下的归来，我愿意付出一切代价。一定会阻止这一切，破坏星域死斗场。怎么回事？皓月的力量失效了。龙浩辰，我知道你已经进入了星域，在这里，你无法得到一切外力的帮助。我和皓月之间的联系被屏蔽了。等着吧，你已经被我选中了。最后一场死斗，就是我与你。他的实力竟然已经达到了9阶巅峰，这一击不仅毁掉了我的灵魂投影，甚至还要继续追击我的本体。小子，准备好！芝麻，芝麻，开门！这里是我的研究室，放心，你在这里很安全。
这个声音，前辈，你们到底在哪里？我又该怎么找到你们？我们也不知道啊，但你会找到我们的，对吗？前辈，您是？没错，我就是。有了！好险，差一捏捏就完蛋了。前辈，在永恒通道的声音是您吗？没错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叶三迷。叶三迷前辈，原来是您！哎，先等等，圣功体重3尾，光明神卷120点先天内灵，20多岁就达到了976级。这颗心脏有点意思啊，我居然都看不明白。不愧是被永恒王座选中的人，龙浩辰。介意我抽点血做研究吗？一点点就好。叶三迷前辈，怪我，我已经很多年没有见过人类了，有点亢奋。前辈，我想请您和我一起回归联盟，阻止星域死斗场，拯救人类。好孩子，我们现在还不能回去。你知道魔族为什么要开启星域死斗场吗？答案就在这里。6000年前，魔神柱降临，圣魔大陆的灯神路在巨大的撞击下彻底沦陷，化作了这片星域。星域中蕴含着能影响整片大陆生灵命运的规则之力。数千年来，星魔神一族借助着魔神柱的力量，一直在以灵魂投影的方式入侵并抢夺着星域中的规则之力，以此来操控、影响圣魔大陆所有人类的命运。而我们这些永恒英雄，在发现了这个事情之后，便利用死灵圣法神留下来的超级禁咒转灵卷轴，保持灵魂不散，通过王座之门进入星域，和星魔神抢夺规则之力，守护人类的命运。原来如此，我代表全人类感谢你，感谢所有的永恒英雄们，在无人知晓的地方默默付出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！这都是我们自己的选择，而且我们的抗争并没有结束，你才是如今的希望。接下来，注意听。星魔神之所以开启星域死斗场，也是为了夺取规则之力。每完成一场死斗，不论输赢，他都能抢夺更多的规则之力。一旦死斗完成，他就能收集到星域内的所有规则之力，甚至能帮助灯神路中的魔神皇成神归来。必须要阻止星魔神。但在星域中，只有使用规则之力，才能进行战斗。而每个人的规则之力，都能凝聚出一个独属于自己的星冕，它代表着你能在星域中使用规则之力的多少，在进入星域的那一瞬间就已经决定，就好像先天内灵力一样。星冕从低到高，分为第1到第5星域，而整片星域中，只有星魔神拥有唯一也是最强的第5星冕，因此星魔神堪称星域的主宰。我们与他的抗争始终落于下风。我的星冕也只到第3星，叫观星者，它能观测、学习、分析、记录我所看到的一切知识。这也是我为什么能找到你的原因。如果我想阻止星域死斗场，守护人类的命运，就必须达到第5星冕，打败星魔神。没错。那么接下来，我将协助你觉醒星冕，汇合其他永恒英雄。我们也许不仅能阻止星域死斗场，还能一举击败星魔神，甚至改变整个人类与魔族的命运。前辈，事不宜迟，
马上开干！这个丑八怪就交给你了。堕落半神，梁闪闪，给我，给我！他的威压堪比100万灵力。你需要用正确的方式击败他，才能觉醒心灵。正确的方式，执念。梁闪闪，永恒三界，万物复苏。什么？闪闪，全部都给我！小心了，他大概是上强度了。我的力量似乎都源于他的执念，执念越强，爆发出来的力量越强。答对了，所以你也试着感受一下你的执念吧。我的执念。我的攻击对他起效了，不错不错，看来你已经明白了。那么接下来，试一下你最强的执念能做到哪一步吧。我最强的执念，唯有强烈的执念，才能接近规则之力。我最想做到的是，我想阻止星域死斗场，让无辜之人不被伤害。我想阻止魔族的肆虐，让大陆恢复美好。我想守护我的伙伴、亲人、挚爱之人。我想守护所有人。看着漂亮，觉醒的挺快嘛。我感觉到，现在的战斗和之前已经大不一样了。这就是星冕的力量。那我是第几星冕？第一星冕？不是第一星冕，而是照亮黑暗的第一颗星星。第一颗星星。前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叶三米，既然你的星冕之力是观测者，那你便留在这里，为后人指引方向，成为他们的灯塔。小伙，我们真的能赢吗？几千年了，从没有人类能达到第5星冕。也许我们永远无法战胜星魔神。正因如此，坚持才有意义啊！
每个照亮世界的太阳，都是从一缕微弱的光芒开始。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的持有者，只有你能够以血统之躯踏入这片星域。你的使命，就是从第一星冕开始，汇聚每一缕光芒，直至登上人类从未达到的第5星冕。而我们永恒英雄的使命，便是守护着这份规则之力，等待着为你将星冕的星辰逐一点亮，直到你的光芒照亮整个星域。我的星冕名为晨曦之光。星域内竟然有了光元素的力量。看来，那个人终于来了。接下来，你需要在星域中找到其他3位永恒英雄，升级你的星域，带着我们的力量，去拯救圣魔大陆吧，龙浩辰。多亏了他们的灵魂锁链，保住了小雨的一丝神魂，捡回了一条命，但他受伤严重，还在昏迷。可这次选中的也有普通人。没办法除掉那个标记吗？一旦被选中，便无法解除。我们尝试了所有的办法都不行。真是该死！这是魔族降临圣魔大陆的第6197年，人类第一次感受到星魔神恐怖的力量。无法消除的标记。无法掌控的命运，即便希望的光已经点燃，但黑暗仍旧笼罩在所有人之上。怎么回事？各位好啊！我们的下一轮星域死斗将于明日开始，而人类方的参战人员是杨老。走吧。杨爷爷，杨爷爷，等等我！这是我跟妈妈一起做的，送给杨爷爷。杨爷爷，您一定要平安回来哦。谢谢，我会保护好他。妈妈，杨爷爷会赢吗？好久不见了，阿加雷斯。